2个小时居然能钓这么多鱼。这里是雅龙江，一个美景与鱼情共存的地方。每到秋冬的季节，这边的鱼就又多又大。今天我们又来到这样的大山里探钓龙水鱼。小牛牛牛牛牛牛来。河里的水色感觉有点浑浊，可能有点涨水。我们钓之前还是先把窝子做好，窝子里的鱼够多了以后，上鱼的频率才会比较高。窝料就捏成这样的团子，给它打在前方的缓流区。线组还是用1厘漂，杆子是6.3米的细硬风，这儿的水不深，就调个1米左右。窝子等了半个小时，我们看看鱼情怎么样。嘿，来了，窝子里面来鱼了。哇，这野河里面的鱼活性非常好，像这种冷水鱼呢，平时啃泥浆为生，是一种杂食性的鱼类。先放筐子里，再拿个石头压一下，免得鱼跑了。我们继续抛竿，像这种大环水打了窝还是比较容易聚鱼。哇，来了！这条基本上是接口。哇，非常漂亮。这个头也是非常的匀称，半斤左右。嘿嘿，别动。这条应该吃了很多窝料，都吐出来了。今天的饵料用的是雅鱼饵料，复购性和状态都比较好。抛的时候就抛在窝点上面点点就可以，落下去刚好在窝点的地方。看，来了，窝子里边应该有很多鱼，下去就接口。哇，这儿的个头基本上都是半斤左右的鱼。现在窝子里面应该有很多鱼，基本上下竿都会来。那真的是太多了，下面的鱼。这条个头还不错。来，兄弟，看这雅鱼。指引着胸中燃烧的梦想，青春的岁月，放浪的生涯，就让这时光奔腾如能
来一口。哇，这条感觉还不错。稍微退点，往边上拉。这条鱼可能只有1斤左右，但是力气居然这么大。兄弟们，钓了2个多小时，那个手都捞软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鱼货。今天从早上10点半钓到了1点钟左右，估计有15、16斤的鱼，全是这种半斤到1斤左右的个头。这些鱼太多了，而且个都不是很大，我们还是全部放回去。回家，兄弟们。